这边呢哈，我们从什么？我们从这里说你回到那个液相一开始流线的时候啊，一开始流线那个当下，那个光就出来了，光就出来了。哦，你看哦，那个什么维摩诘经哈，维摩诘经在读法门的时候啊，那个维摩诘居士跟文殊菩萨哈，维摩诘居士说啊，请大家哈来说一说啊，什么是不二？什么是不二？然后呢，那个文殊菩萨啊，哦，就一直问啊，问到最后啊，他说这个虚妄分别啊，他说这个虚妄分别啊，虚妄分别的根本是什么？虚妄分别的根本哦，这虚妄分别的，它的根本是什么？啊，就是我们讲的啊，虚妄分别的根本，所有虚妄分别的根本都是。你在虚妄分别在上面是什么样？什么样产生虚妄分别？那个就是他说虚妄分别的根本就是一个本然如如啊。哦，那个本然如如的东西就是虚妄分别的根本。哦，本然如如是什么？就是我们讲说那个业相啊，那个三相都不动，转向真相。地下这三项都不动的时候，那就是一个本然如如，那就本然如如。所以这个本然如如就是虚妄分别的根本。那么在这个地方呢，在这个地方就是说，这个你之所以会有这个有跟无在那边纠尬的时候呢，那个就是因为这个妄见嘛，那就是妄见。那这个妄见的原因是什么？就是因为这个来的啊。哦，因为这个虚妄分别来的啊。好。那现在就说好，这个因你知道说这个是关键是这样的虚妄分别的一个因呐、啊，然后你就从这个因跟一来论，就论它因跟一如果是一样的话，那这个触角的有，就是这种分别跟这个触角就是一样啊，那如果不一样的话呢，那这个就没有关系了，这个光电跟虚妄分别就没有关系。就是这样子结论就这样。所以在这个有无有无两边这个，从用兔角跟牛角的有无从这样的一个现象里面来论这个两边。这个回去再把它读一读以下面我们要读的，如果还有再提到的话，我们再来复习。那你再多练习几次啊。你就会熟了，就像上次我们讲那个四象啊，四象啊，我们讲说上次是讲到那个因地有没有？因地那个我们讲说一个是理象啊，一个是事象啊，理象说就是我们第一次讲的，我们一直在复习，一直在讲的这个事象。事项说呢，就是我们上次讲的，事项是我们上次讲的，讲说我们讲说，比如说那个什么，我相我相就不用讲了，我相就说我们在理象上啊，我相啊，在理象上来讲啊，就是说你这个光一开始启动啊，光一开始启动，那火就出来了。这个就是从理象来说，从事项上来讲呢，就是说那个你那个众生你这个心啊，就是众生啊，你这个心啊，有所证有所取的时候呢，有所证有所取的时候，那个就是一个我，那就是一个我。因为你有所证有所取啊，比如说你有所取啊，这个就是有所取啊。你那个妄你有的这个同跟有这个异啊，这个就是有所取。反过来，如果你了透了这个东西啊，你就是有所证，你就有所证，那所以那个我就出来了。所以你有所证之后啊，为什么？你了解了嘛？这个东西你到这个地方你 OK 了，可是呢，这个地方仍然存在，所以呢，你在那个到你这个涅槃的时候啊，不是究竟涅槃，你在涅槃的时候呢，虽然是这个不动。虽然这个不动，可是呢，
它蠢蠢欲动，所以你还是执着在有一个我，所以才会认为说啊，有一个实在的我在，也有一个实在的法在，哦，这是我啊，这是那个事相上面的我哦。再过来啊，我们讲说人相啊，哦，人相啊就是众生哈、哦，记得吗？众生的那个正悟之心，正悟之心，我们讲理相上来讲什么？理相上就是说，你这个什么，妄一启动，开始了见，哦，开始了见，那一个就是人相嘛。了见就开始人相，就是开始了见就是人相嘛。所以这是理相上来讲，事相上呢，你开始了证了，哦，你这个比如说你了见了，对不对？啊，我知道了证怎么一回事，是怎么了见的，你真的知道了，这个就是从事相上来说这个人相，哦，所以那个哈、你在看在读经典的时候啊，你读到，比如你在读到《圆觉经》，你看《圆觉经》这样的一个解释，哦，你会觉得有所冲突的理解，有所冲突，就是说为什么在那个《楞伽经》所讲的那个事相是这样子，那么在《圆觉经》里面所讲的事相又是这么一回事，你会衔接不起来，那就是一个是理相，一个是事相，哦，理相呢就是说我们讲的这些从法性上啊，哦，从法性上去下手啊，事相上呢。就是说，你要从那个因地的修行面啊，从因地的修行面里一个一个反证回来，那就是一个事相。哦，所以这个理跟事啊这两个东西啊，你如果弄清楚，那这个从理相上来看那个事相，或从事相上来看事相，哦，一个是从法性上讲，一个是从因地啊，我们都知道因地啊，从因地修行哦，那个相状哦，你每一个那个层次的那个相状啊，你去了解，那就是一个事相，哦。所以你不要说，奇怪，这讲起来好像，读起来好像两个都不一样哦，有所冲突。那种就是因为之所以有所冲突，就是说，一个是理，一个事，哦，要知道哦，这样的话你就可以衔接起来啊。你理的部分清楚了，事的部分就说，哦，这个因地的修行相状啊，是那样一回事。哦，就是那样回事。心就是说，比如说那个什么人相啊，你心有所证，哦，心有所证，就是说你对这个了见的东西啊，你知道了，回头来看就已经了尽了。可是你对这个境啊，你了解，对那样了尽的那个境相啊，你了解，你了透了，哦，那个就是心所证。再过来一个是什么众生相哈、众生相啊，众生相你看从事相上来讲，就是说啊这个什么，我已经超越了我相跟人相，你超越我相跟人相啊，那个就是众生相。它怎么是众生相？就是你超越了我跟人啊，哦，你超越我跟人啊，这个我们说众生相啊，就这个东西，你从理相上来看哦，就是说，比如说我们经常讲说，这个白色，你现在了见这个白色，可是呢，其他处处都存在有白色，处处都存在有白色，就说这个处处都存在的白色呢，超越了怎么样？超越你的我跟人，你的人都是你了的这个白色，可是你了现当下的白色，其他地方它还有白色，那你超越了哦。那个人相啊，就是你超越。你现在是因地回来讲哦，因地回来讲的时候，就是说你超越了人跟我啊，那个就是那个什么众生，哦，那个众生。然后那个什么，这个就是受者要。哦，受者啊，我说受者相哦，受者相就是说你组成那个相的那些元素，那个就是一个受者相，这个是从理相上来看，从事相上来看呢，就是说当你证到人我啊、众生啊、超越了这个什么众生跟人跟我，就是说你超越了那些时候啊，
就进入到这个绝呀、进入到这个绝。可是你进入了绝之后呢，你要离绝呀、要离绝。那个时候产生出来的智慧啊，那时候才是受者相。那时候产生出来，那时候就是怎么讲？比如怎么样？我们说，因为我们说。这个是在讲说那个什么事项上来讲，说从你叫因地那个修行的那个相状嘛，所以你修到这个觉，你觉悟了，你离觉悟了之后，你要离这个觉，你离这个觉，那个才是一个怎么样？离了觉之后啊，不是说你在证悟到觉，你觉悟了那你觉悟了，你要离这个觉，你要离了觉这个觉之后啊，那个时候才算是你的智慧，你的智慧，就是说在这边所讲的，就是说自己所证的智慧，自证圣智啊，自证圣智，所以这是从那个什么事项上来看待这个什么这个事项，下次如果有那个什么这个节目里面有在提到，我们再来复习。那就几次以后，你就清楚了就是有关事项啊，两边非常重要这个有无两边非常这个边界很重要。这个就是最后面那个佛所说的记啊，佛所记的，它就是一个总结嘛。就是说，你看第二句话，众生及一切器世间那么都是藏识的所显现那都是由你的心所显现出来的长短啊，各种互相相对待之物啊，那么就辗转互相生就说这句话我们一定要记住一个观念就是说这个这个万一出来跟异啊跟异啊，它这个东西就是说因为你一直需要分别你一直需要分别有这个有跟无一直需要分别。你需要分别出来，就是有一个境，一个相，不是说因为你这个什么，这个又产生需要分别出来又这个生这个又生这个，不是这样的，你会一直需要分别所以同跟异这个异中有同，同中有异，是因为你这个虚妄的关系，需要分别的关系，不是说这个异来生这个同，又来生一个异，这个观念要知道不是说这个同里面我来生一个同，又来生一个异，就是那个什么辗转互生这个意思就是讲，不是说你那个虚妄一直生下去对什么父生子，子生孙，孙又生下来，不是这样生下去，是因为你一直需要分别一直需要分别有跟无，所以对有同有异，有同有异这样子，是这样的一个关系所以我们强调一个观念，就是说不要讲那个因缘生不要讲因缘生，因为你一提到这个因缘相生就说因会生缘就两个互生不要这个观念尽量简单转过来我们把它想的这个辗转开分，为什么？因为你每一个那个念头都是一个相每一个虚妄分别就是一个相，所以同我们说同中有异，异中有同同中有异这边也有同，对不对？这两个东西你生出来这两个东西不是生出来，仍然是因为你一直在这边虚妄分别一直虚妄分别，所以有同有异，有同有异，就是这样子不是因为这个同生一个同，这个同生一个异，不是这样子这个观念要把它弄清楚。这个弄清楚这个观念弄清楚，你对有的那个边界你就会慢慢比较成熟所以这边比较长我们花的比较多的时间在这篇上面那我们就今天这边我们就把它读完最后那个就是今天读的这个有无这个回去再把它复习一下回去再复习一下。那以后我们如果碰到这个经文再碰到，我们再来复习
好，我们到这个地方哈，谢谢各位。